不多了，9点了啊。好9点了。好，那晚上后选学习导读哦。好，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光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降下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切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髓真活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失杂念亦成显灵，恶目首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紫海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亡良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，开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必见弱小视权入善，一副压平利令智昏，患则反省速勿怠慢，元业快刀毫不留情，贫贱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占万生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迷佛家一闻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，纯阳审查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喜暗示无欺，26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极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尽以修身，鱼汤罪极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边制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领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户荡改复有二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
孝贤门第哲名德风，曾子三行克足悌疾。黄香枕巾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行。枯主生存梦中成名，百校经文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婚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屋少不灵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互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清流砥士，志同道合愿力同道弘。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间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七言坦诚不污德平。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焕颜直见唐有魏征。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凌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千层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鬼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绝手铺一层。孟子性善四端之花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吴困胡历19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急功近瘁只求全忠。忠臣一手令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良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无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泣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何忍不是，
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以是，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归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以义殆尽。无云者，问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立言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念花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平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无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祖迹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转千秋，原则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斋不呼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垠山浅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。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。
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钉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训拟，请各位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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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感恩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、师庭，后学晚上就导读到这里，非常感恩。读得很棒。谢谢。简单太优秀，感恩各位学姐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各位领导各位领导，各位学姐各位同事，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哦。志玲，你那个回向文哦，弥勒祖师后面要加关圣帝君。这个是领任家写的啊，是您没有，你有漏掉了。加上关圣帝君。这一直是同一。不是。后学只有改前面的那个。不是你那个弥勒祖师后面还要加那个关圣帝君啊。关圣帝君。因为我们是恭送那个关圣帝君伏魔真经嘛。是的。对，加上那个关圣帝君。对，弥勒祖师还有关圣帝君，然后才诸佛菩萨。还要吗？还要。我不是要。加上一个关圣帝君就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因为我昨天开的话呢，我那个回向文有关圣帝君啊。好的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晚安。优秀的师庭前贤晚安，感恩。再见哦，感恩。再见哦。疗愈快乐啊！感恩。愿将以上经功德有一点点功德的回向，有一点点功德也回向给弟弟赵天顺，祈求仙佛慈悲，感恩，祈求仙佛慈悲帮助舍弟永生弥勒净土外愿，感恩上天慈悲。